三天三夜没吃饭，看个八九十岁的老唐我肚子大火了。三天没进过奶油，搞饭店买的啥车？哦，我说到你的钩子了，倒车走了，哎呀，刹不住了，哎呀，脚杆打好啊，刹不住车了，好滚呀，撞上了，哎呦，紧张的。后面有声音，哦，倒下来了，看锤子看呀，快点跑啊，好悬哦。结果老虎都差点把老子洗白，我的探头就是屁股骑了三轮车弄我，管我啥子事啊？我只是路过的呀，冤枉啊！跑啥子跑？老子把你顶起来！哦，我糟了糟了糟了！刚刚喝水骑上这个八门车走了，不要跑，简直就是飞一般的感觉，好安逸！大哥拖拉机过去撵他，要得后面再稳。我要飞得更高，要不得哦，要不得哦！刀怪刀怪要撞起来呀！哎呀，进洞洞了！我又在洞洞里面出来了，哈哈！你空洞洞，我们还是空进来，我们还是在洞洞里面空出来了，站到不要跑！剑把眼跟着哪个学哪个，脸不挡我了，哈哈！哎呦，飞了！哎呦，变成黑人了，来没有？肯定来了噻！我呀，这里有个拖拉机，老子还是开拖拉机走。我的拖拉机要大点点火，拜拜拜拜，向右更乖，加油，司机，给我跑快点！哦吼！开呀二开呀，哎呀，我们跑过去把拖拉机蹦倒，要得，一二三跳，逮到没有？逮到了，但是他不听的嘛。师傅刹个车，等一下，来噻，你们过来噻，你们撵不到我，我得转圈圈。开拖拉机老子是兄弟皮毛的，塞脚塞脚塞脚，抓不住了呀。妈耶，你们真的是瓜兮兮开飞机，不晓得把手松开呀、啊、你这个胖子。终于到五斗了，钩子板板都坐痛了，乖乖肚子都不要了。嗯，啊哈哈哈，拖拉机肯定好抓得很，我来搞一下，我要开拖拉机，咚咚咚，挂档加油门松灵活走，哇呀，好好耍。哎，抓子了，我来了。哎，我让你给我搞这拖拉机啊，开起拖拉机全程我最帅，站不稳了，哎呀，多多棒棒了，回去吃饭了，哎呀，多多老子腰子了，站不稳了，哦吼，哎呀，我们的大本儿啊，哎呀，我们的拖拉机跑了呀！仙人板板，老子面粉啊！乖乖，我来救你啊！不要打我，乖乖，两个一起打，打你慢慢麻会儿，变北京了。嗯、啊，拖拉机好好耍哦！我开拖拉机从来不倒拐的。啊！快点跑哦，撵起来了！啊哈哈，跑快点，拖拉机来了。跑不动了，撑到。脑壳被闷夹了，要走。哎呀，顶重的，走路都走不快了。抓子哦！妈耶，拖拉机来了！太重了，刹不住了，刹不住了，哎呀，嗯、啊、老子变成王八了，蛋糕都把老子脑壳撞昏了，哎呀，拖拉机开起来了，快点跑，我的这个拖拉机好厉害，啥子都撞得烂，跑快点，乖乖，哎，等一下，你先坐上去，我们坐板板车走，开都开不来，不要过来，开压儿开，简直太好耍了，就是个告花贼，快点跳车哦，好大一个荡荡哦，跳下来惯性太大了，哎呀，这下矮了，全部变成黑屋了。啊，这下要糟了！我的拖拉机，哎呦，我的牙巴，拖拉机停下来了，哎呀，好好耍哦！加油，使劲，努力，往上走！看我的拖拉机乱跑，仙人板板，我们过来收拾你，给老子下来！